下一位委托人，32岁，台中人，他父亲做殡葬业。他和他爸爸工作的方式不一样，常常在吵架。可以啊，是啊，我该讲十四个去比赛啊，你别讲我袂记，我歪皮。我将爸爸走出来输赢。这有点是情绪管理的问题了。如果让你没水没电，你有办法生存吗？那怎么办？那小。你们结婚了吧？没啦，这安尼开始栽啊！我要开车了。没啦，后边都要动车，都要较安全啦。哎呀，多人搁在搬，我打你用得啊！好了。发生什么事？突发状况。我就会觉得，是不是我们第一个要送出去改造者是失败的？